欢迎回来，祝大家万圣节快乐。今天我们来做健康万圣节沙拉吧，这个沙拉清爽健康好吃，而且还可以嘛把万圣节氛围感拉满哦。这个沙拉有南瓜脸、颅骨和蜘蛛哦，很好玩对吧？万圣节要准备很多食物，这个沙拉只需要静静坐着雕刻就可以了，而且做好后成就感满满，边吃还可以边欣赏自己的作品，是不是很棒呢？赶紧关注我的频道，顺手收藏食谱了，不然还真怕你找不到我了。材料有彩椒、洋葱、橄榄、黄瓜。洋葱去皮切丝，青瓜切片后就可以开始雕刻了。颅骨就像这样了。准备一个硬吸管，然后压出两个眼睛。像这样压下去就可以了。用刀尖细心小心雕刻，很简单对吧？现在我们来雕刻南瓜脸，不过是雕刻在彩椒上哦。同样的也是用硬吸管压出眼睛部分。用刀尖小心划出月亮形状，记得要在牙齿部分留个凸形状哦。把多余的部分取出，切割一个口，然后清除彩椒种子。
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刚刚割出来的彩椒不要浪费，可以用来做披萨馅料哦。看了看，感觉眼睛部分有点太可爱了，万圣节应该要恐惧一点，对吧？来给眼睛部分做一个小整容吧，哈哈。变成三角眼了，有好看些吧？来切橄榄吧，这是做黑蜘蛛的材料哦。把橄榄横切半，就是蜘蛛身体。把橄榄打直切条，是蜘蛛的脚啦。这就是组装蜘蛛的材料。我来示范如何做大只和小只的蜘蛛吧，先来做大只的蜘蛛。这是大蜘蛛的造型，现在来做小蜘蛛宝宝。小蜘蛛做好了，大家更喜欢哪一个造型呢？组装时刻最好玩了，大家可以按在自己的创意摆设哦。洋葱皮整片这样摆放，就像岩石一样。青瓜入场了，放一片在彩椒口边沿，制造出彩椒土青瓜炉头的效果。在洋葱岩石上开始组装黑蜘蛛了。好看吧，个人最喜欢就是黑蜘蛛的造型了。喜欢吃橄榄的朋友可以多做几只黑蜘蛛，这样效果会更棒哦。颅骨青瓜沙拉做好了，好好看哦。建议大家也可以把红萝卜条和西芹条放在彩椒里，盘子旁边也可以放沙拉酱，那么就可以很方便蘸沙拉酱吃了。其实也可以把沙拉酱淋在青瓜上，制造呕吐物效果，就按自己喜欢的吃法搭配摆盘就好，最重要还是健康好玩，对吧？我这里是一条黄瓜的量，如果家里人多，彩椒方面也可以用不同颜色来搭配，效果会很好看呢。黄瓜是一种营养丰富的水果，水分含量高，吃黄瓜可能有助于降低血糖，预防便秘和减肥。为了最大限度地发挥黄瓜的健康益处，连皮一起吃掉也行。黄瓜热量低，含有大量水分和可溶性纤维，是补充水分和帮助减肥的理想选择。
对了，如果您在寻找万圣节食谱，欢迎到我的频道万圣节系列去看看吧，我这几天都会陆续上传新的食谱哦。我的频道有3000多个食谱，一定有您喜欢的食谱哦。不懂要煮什么，就翻一翻看看找灵感吧。我每日都会上传双语视频食谱分享给大家，中午是中文视频，晚上8:30为英语版本，欢迎大家关注收藏食谱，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，那么就不怕找不到我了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美味食谱，不要错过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不见不散了。